每天早6点，健康多一点。每天早6点，健康多一点。欢迎收看每天清晨的6点谈健康，我是李志刚。这个雨水节气啊，我们讲这个风邪和湿邪啊都比较重，而我们的这个小孩子呢，属于至阴至阳之体啊，机体的功能啊发育不全，所以这个时候呢，很容易啊病原体呢就乘虚而入了。所以我们这医院里面的小病号啊也多了起来。常见的，比方说像过敏性的鼻炎呐、支气管炎呐、湿疹呐、一些消化不良啊、腹痛啊、这个腹泻呀、呕吐啊等等的病症。今天我给大家这个推荐的是小儿推拿的一些这个治疗的一些疾病的一些绿色的按摩的方法我们说这现在呢，这个小儿推拿呢也是风靡整个国家这个通过小儿推拿呢，可以提高孩子的免疫力可以防治一些小病尤其这个春天里边这个空气潮湿还应该注意呼吸道的疾病，像感冒咳嗽今天就给大家呢，如果孩子发生了感冒咳嗽这样的一些小的问题，我们看看怎么样用小儿推拿的方法帮助解决。一呢就是拇指指腹点揉板门穴100次。板门穴呢位于小儿手掌的大于距处，操作的时候呢，可以用这个左手握住小孩的手指，用右手的拇指这个指腹呢按揉板门穴，按揉的时候顺逆时针呢都可以。第二呢是揉二马100次。二马穴呢是我们这个上马穴的一个简称了位于手掌的背面在第4、5掌骨这个小骨头的凹陷中，可以阻滞呢体虚发热消化不良等等。操作者呢左手也是握住小儿的手指，用右手的拇指指腹呢按揉这个二马穴，按揉顺逆时针都可以。第三呢是运内八卦100次。八卦穴呢在手掌面掌心的周围，有理气宽胸、顺气化痰调和五脏的这样的功效操作者呢以左手握住小儿的手掌，在手掌面呢可以顺时针画圈就可以了。第四呢是捏脊3到5遍，两手再顺着这个脊柱的两旁，用捏脊法把皮提起来，然后边捏边提向前推进，由尾底部一直捏到枕项部，重复3到5遍就可以了。以上这些小儿推拿的方法呢，只需4步呢就可以防治小儿的感冒咳嗽。大家呢可以给自己的小宝贝们按摩一下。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也请转发给您的朋友圈，让您的朋友和家人更健康。